刚才大家已经在联合国内领取了本期的最终任务，这将是一场国际性的社交活动，因此，我们特别组织了5位中外专家，他们将会对你们进行一次面试。啊，就你们的举止礼仪、智慧学识、反应与观察、语言沟通等能力进行考核，并给出建议。所以现在。 请各位成员在车上每个人准备一段英文版的自我介绍，英文版的自我介绍。哦，国际社交啊，这刚刚是被流星击中了吗？我要是听不懂他们说什么怎么办？我也要先能听懂他在问什么，我这对不对？你们给小鹿一个特写，连魂都没了现在。 我是什么？我是 Hello, I'm Finnish. 我的词汇太大了，真的。我再来。 Hello, amazing. Oh my God, believe you are so beautiful. I love you forever. I'm Finnish. Bye. 然后你应该再问一句 Good luck. How much? How old are you? 词汇量还是非常多。 Fine. Thank you. And you, this is a book. Last is a task. 那一段 solo， 书和桌子都能说。刚才那段 solo， 一般我俩都 搜不出来，我还会唱英文歌呢。 You remember me, you remember me, you rememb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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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remember, you remember me, 这一段绝对给我留下，我告诉你，我的天哪， you remember, remember 吧， remember， 培训一下自己，从现在开始。 都说英语教 Speak English, okay? Yeah. You need? What you need? You need what? You need what? What are you from? Where are you from? 那我问你，演员怎么说 ？Actor. Actor. 导演 Director. Director. 制片人 Producer. 好，我学会了。他不知道，你知道吗？你是想介绍你是一个演员、导演兼制片？哎呦，看到汗都出来了，想问我职业怎么办？说了半天说不出职业。你重复一遍，演员 ，actor， 导演 ，director， 制片人，等一下，制片人。 你求什么？看秋。你是有多疼一只疼？刚才你们也看到了，联合国有17个可持续发展目标，致力于更美好的未来。作为奖励，我们将以每个环节胜出成员的名义，捐出10万元的公益基金，用于本季的公益活动，并在节目中进行体现。哎，我们这10万块钱的这种公益基金。 我哪怕我的英文再差，我也要去挑战人。嗯，这次当仁不让，什么语言都拿出来。